卫星图像显示，为应对台海日益加剧的紧张局势，台湾已经部署了一批能够瞄准香港和中国大陆东南沿海的其他目标的雄风三型陆基巡航导弹，想以此作为一种威慑。加拿大汉和防务评论在其 Facebook 页面上发布的卫星图像显示，台湾产雄风三型陆基巡航导弹已被送往位于台北以西约50公里的桃园市的一个基地，该发射阵地距福建福州250公里。按照台湾媒体表示，雄风三巡航导弹打击距离在1000至1500公里之间，如果大陆和台湾之间爆发武装冲突，将能够对香港、上海等主要城市以及广东和浙江等省份进行精确打击。在其射程内，大陆所有核电站反应堆、位于中国东部浙江省舟山附近的国家战略石油储备设施、京九铁路和其他高速铁路和隧道都将成为目标。台湾地区国防部拒绝就雄风三的部署发表任何评论，称有关该导弹的任何报道都是媒体的猜测。台湾地区国防部发言人陈忠基因亦表示，中华民国有充分的信心准备保卫自己的领土不受入侵，而蔡英文希望得到110亿美元的国防预算，因为北京方面的威胁越来越大。周一，蔡英文表示，随着与大陆紧张局势的加剧，他正寻求将明年的国防预算增加 5.6% 至3460亿新台币和113亿美元。上一次台湾海峡危机发生在上世纪90年代中期，当时中国人民解放军在台湾附近海域进行导弹试验，距今已经过去了近20年。台北声称，自上世纪90年代危机以来，北京方面已经在中国东南部沿海地区部署了1500多枚针对台湾的短程和中程导弹。然而，驻香港导弹专家、前解放军第二炮兵工程学院教官宋中平表示，北京方面已经采取了预防措施，以保护其具有战略价值的城市和地区。中国新一代 J-16 型瞄准台湾战斗机可能很快就会准备好。宋说，由台湾中山科技研究院研制的雄风三型巡航导弹与美国战斧远程亚音速巡航导弹有许多相似之处，但导弹仍然是战斧系列基本型，而这些导弹其实已经不足为虑了。2016年7月1日，台湾一枚雄风导弹误射击中澎湖岛附近一艘渔船，造成船长死亡。